海参肯定你不知道怎么发，48小时，每3个小时换一次水，先用自来水发，发完了以后搁进高压锅里边，然后加阀呲12分钟，42分钟以后它自然冷却了，然后开膛去沙线那个沙嘴儿，去完了以后把它洗净了，再用纯净水再发48个小时。自己做饭？对呀，那他为什么不上班吗？为什么不是女朋友做呢？不好吃啊。曹老师会嫌弃你女朋友不会做饭和做饭不好吃吗？不会，我家里保姆都不让做饭，最多洗、切、刷碗可以。你家还有保姆吗？我可以去。一层一个。最后一个冰箱，好嘞，快一点，加快一点啊！来看一下，哇，这个歌是什么？窝头。你犯法了以后就会吃这东西。你犯过法？什么意思？这是？这个不重要，不重要。嘉儿，你是一个特别好的人，所以这件事情超出你的理解范围，不用管它。永远都吃不到。这个冰箱已经很接地气了，有面条。另外一些牛羊肉，哎，我个人稍微吐槽一下，我觉得这3个冰箱的东西挤吧挤吧，放2冰箱也够了。对呀，不全，一车拉不下，主要是。你一说你又不认，你都拉过来干啥？如果说有的单子你们怀疑是不是我们放进去的，像这个塑料袋里就是铁证了。他真的很爱存票，各种票据。它是什么？为什么要存这个单子？不是嘉儿，你不知道金子老师和发票的情缘，所以我们老说发票的事儿，就你一点都 get 不到那个是为什么。你可以说一声。我说不了，故事太复杂。是要我去搜吗？你不用，我就简单的一句话，然后剩下的是你去体会啊。发票为金子老师的人生画了一个小小的句号。你就别扫听了这事儿。扫听这俩字儿，我估计你也忒费劲，就不要听了，叫我不要去想了。等一下节目之下，我给你讲一下。OK， 这是一段往事。往事。而这个往事呢，用这个发票来说，可以用翻篇儿。我们今天也暂时先翻个篇儿。以上就是曹云金的3个冰箱，来，谢谢。哇，好像3集过去了。我今天有一个感想，就是其实曹云金是一个很有趣的人，他的人生经历可以说有不同的阶段。比如说，之前当学徒的时候的这个奋斗的阶段，然后现在可以说是自己相对来说比较自由自在的阶段，对吧？然后呢，不同的阶段其实不完全是用年龄来划分。然后他这个人有很多的个性，你看在他的冰箱这3个冰箱，我们看到第一个呢好像有点强迫症，摆得那么整齐。那第2个呢有一些相对来说比较贵一点的食材，养生的食材。但第3个呢又极其的接地气。我觉得不同的冰箱好像代表这个人不同的个性，而这个不同的个性也许不只是他性格的切面，也有他不同的年龄段的经历在他的个性当中投射出来。我总在说啊，人肉眼看到的东西，它不见得是真的。你比如说有的人就觉得我特别不好接触，我往哪一坐呀？你看刚才跟你们说话时也是这样，为什么呀？我腰间盘突出，你让我坐倍儿直了，我做不了，而且我这脊柱侧弯，我这胸椎也有问题，颈椎有问题，所以我坐哪儿经常是歪着啊，对，歪着。其实歪着的时候，我那个骨骼才是直的，才是直的，我才舒服。那你为什么不跟人家解释呢？解释他干嘛？就会误会啊，人家就他不怕误会啊，不怕误会。对，就是没必要去解释。因为他知道有一天他可以上拜托了冰箱，通过这个节目统一解释一遍。统一解释，一点都不硬啊，一点都不硬啊！你知道一个节目能够成为一个好节目啊，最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它就像一则寓言，表面上说的这个事儿，但是大家在这个事儿里面能够各取所需，这就是一个节目的画境。拜托了冰箱，做到。一点都不硬，一点都不硬。张老师，你又在刷广告。